别拽了，我都绑上了。告诉你，我都绑上了吗？呀，防不胜防啊！用力，用力，准备出来了，快点！用力啊！哎呦！军哥，军哥，快过来！我捉了一只鸟。哪里啊？哪里啊？这里，快捉！吓死我了！没事！整理就好了，准备开好，始。开慢一点啊！哦，哎呦！哎呦！我们摔下来了！哪里能有鱼？我操！这么多鱼！我来找你干嘛？绝活！好，头爆西游，能不能印着你？看我的！哼！哎，完！我操！老天爷呀！我是后妈呀！给我来一瓶吧！我操！那是跟谁俩？妈妈！我们来玩转圈圈游戏，看谁先走去那边。好，来了。哦，妈妈你。鱼儿，哎，来啦！哎，你咋走了呢？我。你怎么就走了啊？推塔！我操！喂，干嘛？你吓到我了！我操你妹的！哎呀！见人家一身水，是不是应该回去道个歉呢？哎呀，还是算了吧。我要去道歉，他肯定会骂我。你有病啊你！闪开！闪开！看我的！你好，哥们儿，问一下，附近哪块有银行？前面多拐就到了。大哥，加油！大哥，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你能成功哥！嗨，教练，你看行吗？给我使劲！嗨，再给我使劲！呀！嗨！你拿他当你情敌，给我揍他！哎，哥，我错了，你别打我了，媳妇儿，我不要了。哎，你别打我。
中间嘴。哎呀妈呀！我反对你这是找来犯你呀！啊，睡好没呢？没有呢。吃饭了？你们吃吧，不用等我。还睡啊？啊！起来，回家他妈睡去，搁大道他妈睡啥呀？车他妈等你玩2小时了，回家睡去，这他妈过不去，回家。龙哥啊，车停人家院里能行吗？哎呀，没事，回家吃饭走。哎呀妈，这谁呀？把车给我气离了！我说不让你停，不让你停的吧，非得停！我的车老铁们，来个人车漂移啊！给我飘起来，走！给我飘起来，飘起来！哎，飘！哎，我操你妈！哎，我操你妈！我等你停了！哎，我不管。要到给我拿着水。咦，怎么今天买营养快线啊？你举报我！他妈瞎呀！没看到有人呢。点儿！哎呀妈呀！哎呀哎呀，我害怕了，我慢点儿。哎，数个钱。你妈！哎呀妈！你妈的谁呀！哦，你妈的！你妈的，你真啊！在你身邊，路雖遠，未疲倦。把你们排到别动，老婆坐下，坐下来比较好。你打不打我？你打不打我？你打不打我？妈妈，你干啥嘞？我在这洗澡嘞。啊。奶奶你好，让一下。没看着我喝酒呢。你让我过一下。不让。我过去一下。不让。你是不是有病啊？哎呦我靠！撞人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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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碰瓷儿了呀？哎呀呀！非礼了！非礼了！哎呦我操！抢钱了！抢钱了！抢钱了！一天的能不能行了？一说你就笑，一说你就笑，就这样式我怎么忍心说你？一天能不能有点正事儿呢？还舔逼脸笑，笑啥？滚！